大人，我家的猫会后空翻，你要不要去看看？世间竟有如此奇事，本官可以去吗？大人，那我们集团的审批能通过吗？小宝贝儿，这就要看你们家猫能不能让本县令满意喽。大人，大人，哎，好，大人，你何故打小的呀？师爷，坏我好梦，你有取死之道啊！怎么说，小的犯错了？当然了，本官穿越5年，第一次梦到权色交易，还没享受呢，全让你给破坏了。哎呀，小的该死，惊扰了大人的美梦。不过大人，现在是有好事上门。什么好事？宜州府的何员外想花3万两银票，让他的儿子何坤来您这儿进修一趟，然后好在燕县履职。这何员外不是挺有能力的吗？怎么不亲自教他儿子呀？哎呦，瞧您说的，大人，现在整个宜州府谁不知道簪怀县县令林峰那叫一个博学多才，把咱怀县治理的那叫一个安居乐业，经济繁荣，还不忘帮助宜州同僚共同发展。再者说，只有经您指点的人，整个宜州官场才敢放心大胆的用啊。哎呀，行吧，既然是为本官名声而来，就不便拒绝了。过几日让何坤带上银票和简历来找本官报到。是，小的这就去办。不过大人，近期咱们这官员培训的买卖，要不先缓缓？毕竟那女帝最讨厌结党营私。我听说最近又抓了一批，那京城刑场的血都还没干呢。哎呀，不用在意，这当今丞相赵无极篡谋之心人尽皆知，有他在，女帝无暇他顾。只可怜那女帝呀，只有铁血手腕，毫无怀柔之策。照这样下去，这大秦呐，早晚要亡国。我等只管捞银子发展科技，这万一天下大乱了，我等才能保护好百姓啊！大人英明。叫！王姐，为何要突然微服私访啊？自朕登基后，大秦内有赵无极这等奸相作乱为祸，结党营私，外有大食、匈奴等蛮夷侵略疆土，袭扰百姓。虽然有神威元帅保卫国民，朕也杀了一批又一批的贪官，可百姓依然还是流离失所，民不聊生。再这么下去，大秦怕是要亡国。所以朕想亲自到这民间去看看，寻找治世能臣，重振朝纲。那可是这微服私访为何来渝州？因为这几年大秦唯有宜州粮食多产，税收稳定，无冤无灾。最重要的是，这奸相的势力从未触及到这，此处定有能臣治理。我知道了。王姐，你快看，妖怪！王姐，你快看，妖怪！胡说八道！大庭广众之下，哪来的什么妖怪？停车！什么鬼东西啊！王姐，你看看，妖怪过来了！这，别胡说！你没看到那怪物身上还有我大秦子民吗？老伯，请问此地是何处？脚下之物又是何物？
此地乃是宜州怀县。至于这个东西嘛，名为拖拉机，乃钢铁所铸，由怀县县令林峰所造。只要加些燃料，便可在田间行动自如。单凭此物，这朝廷中的贪官和奸臣，这一辈子也比不上这林县令。这林峰必定有大才。黄姐，你快看，这地也跟京城的不同。嗨，此乃马路，乃是水泥浇灌，也是林县令所造。这林峰竟有如此惊天伟地之才，朕这次真的来对了。着火了，黄姐，着火了！不好，这大火必会烧毁良田。老伯，赶紧通知此地官员灭火。姑娘莫急，那是林县令建的工厂，不会有事的。何为工厂？听说是生产各种物资的地方，在那儿做工，一日可有3两银子呢。3两？连做工都1月3两，此地百姓必定吃饱穿暖。当然，这都是林大人的功劳啊。前方就是怀县县城，两位姑娘可以去看看。多谢老伯。这林峰定是朕要找的治世能臣，朕倒要看看他是如何治理怀县的。随便看看，姑娘。这儿都有。谢谢啊。发现这是。你要这个，一个是哪？那行，黄姐，快来啊！这里是县城啊，堪比京城繁荣啊。观此地百姓面色红润，必定是安居乐业，生活富足。这林峰当有宰辅之资。对啊，对啊，那赵无极早就该下台了。哎，黄姐，看那边，那边有好玩的。姑娘看看。老板怎么样？10文钱店。杀人了！毒贩杀人了！哎呦，毒贩杀人了！吓人了吧？肯定是赌输了。是啊，李四，敢欠我金镶玉的银子过关，那你就拿命赔，给老娘打！好歹，竟敢当街杀人，还有王法吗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你敢管老娘赌坊的事儿？光天化日之下，穿着如此暴露，行事如此恶毒，当真以为没人能治你吗？唉，就凭老娘这一身唐丝宋鞋，谁敢来治我？哼，不知廉耻！今天必要给你点教训！哎，黄姐，你看，是吧？没动静了。就是啊，这不是真的。大的胆子，敢当街杀人，把这赌坊都疯了！我们金镶玉押回衙门，明日审判。是。大人，您别动手啊！我看你们林大人有交情。带走。杀了，走，走，快点！不错，捕快没有包庇金镶玉，想必这林峰也会关停这赌坊。关停赌场？开玩笑吧！这赌场可是林大人入了股的。你说什么？这绝对不可能！关着怀县治理，这林峰应当是一位好官、清官，他怎会入股这赌坊？林县大人是清官。他可是我们宜州远近闻名的大贪官。你说林峰是这贪官，可有证据？这还有什么证据？这怀县所有的青楼、赌坊、酒楼，哪一些不是林大人入了股的呀？对，还有林大人建的工厂、造的马路，组织那些官人进行学习，那都是为了赚取银子。历朝历代就没有哪个贪官能跟他比的。就是啊，对呀，对，钱都没错，走，喝酒去。走，回家做饭去了。原以为你林峰是治世能臣、丞相人选，可竟是人尽皆知的大贪官，那就别怪朕下狠手了。黄姐，大
但我觉得不对。若这林峰真是贪官，那百姓们应该对他恨之入骨。可我官他们好像都不在意。那又如何？凡是贪官，一律杀之。更何况他还违背了禁令，笼络官员，结党营私。朕是绝对不会放过这种祸乱根源活着。可我总觉得有问题。哎，黄姐，要不咱们一起去看看林峰判案之后再说？也可。王姐，这林县令怎么到现在还没升堂？荒谬，实在是荒谬。朕每日3更起床，朝堂大臣5更早朝，结果小小县官睡到晌午才升堂，这符合大秦律例吗？就是，太过分了，等死我了。林大人，一看你是没睡醒的样子，想必今天还没赚到银子，要不明天再升堂？本官虽然很困，今日还没有银子进账，但是升堂还是要升的。本官毕竟是个好官嘛，啊！这县令公然索要银钱，不怕发生民变吗？可我官百姓好像都不在意啊，看林峰像找乐子一样。等朕搜集到了这林峰结党和贪污的证据，便立刻大刑伺候。本官清醒了，现在升堂。奴家金镶玉见过林大人。呀，金镶玉，又是赌坊的案子呀？是啊，林大人，您可一定要为我做主啊！本官清正廉明，绝对不会偏袒任何人。大人，最近奴家定制了一套白色的唐丝宋绸。是本官看中的那套白丝。本官看中的是白丝吗？是公道。金镶玉，你一定是被冤枉，本官一定还你一个公道。谢大人。官商勾结，公堂宣议，何催，给朕将他拿下！给我拿下！姐，别急，别着急，等升堂结束，证据确凿，再杀这县令也不迟。李四母亲李氏拜见林大人。把状纸呈上来吧。此状纸本官看了，赌坊殴打李四致死，仵作验尸，这轻伤12处，头部1处致命伤，人证物证俱在。金镶玉，你可认罪啊？大人，奴家冤枉啊！李四那头部的伤是他自己喝醉撞伤的。撞的？那你为何打他呀？李四欠我们赌坊300两未还，想要消债，便借酒壮胆，前来闹事打砸。我们打他完全是属于自卫啊！这金镶玉颠倒黑白。肃静！金镶玉，你说这李四借钱不还，可有借条？这是李四亲手画押的借据。这李四借钱不还，借酒闹事，可以轻判。敦煌赔偿李氏50两吧。大人英明。哎呀，李大人冤枉啊！李大人，这300两都是金镶玉引诱儿子欠下的高利贷，如今我儿还被他给打死了，万一再上门要债，我怎么活啊？冤枉啊！原来是赌场放贷，把李四害得倾家荡产。我不要活了！行了，本官最见不得百姓哭了。这样吧，李氏，本官看你唯一的儿子被打死，老无所依，那这借条就作废吧。另外，金镶玉归还你利息70两，安葬费30两，
养老费、精神损失费共计200两，如何？啊，大人要赔200两啊！要是不赔，去牢房坐5年。赔，人家赔。岂有此理！这林峰竟想拿银钱了事，那可是一条人命啊！姐，我觉得判的还行啊。既然都无异议的话，你这狗官勾结官商，如此判案，治大秦律法何在？勾结官商，如此判案，治大秦律法何在？哎，大胆刁民，竟敢咆哮公堂！哼，你这县令赌方放贷，还当街杀人，你如此判案，明显包庇金镶玉，充当赌方保护伞。若是让当今陛下知晓，定让你人头落地！哎，你好啊，果然是你这个贱人！你是不是故意想找老娘麻烦啊？大人秉公办案，又如此清廉，岂是你能够诬陷的？不错，今日就算女帝在，本官也这么判。大胆！你一区县令，竟敢公然藐视朝廷！何催，给我拿下他！哎呀，还敢动手！来人，把他打入大牢！谁敢？哎呦，慢着！大人，皇家令牌。什么皇家？林大人，我等可是来自京城的皇商，这位是我的姐姐。啊，哈哈哈，原来是皇亲国戚呀！姑娘，你怎么不早说呢？本官也好给2位上茶呀。林大人，你人还怪好的耶。林大人，你可要好好判案哦，不然等陛下知道，可是会砍头的。哎，本官又没有判错，还敢狡辩？按照大秦律，此案应该是官廷赌方，涉案人员一律死刑，以命抵命，还死者母亲一个公道。哎呀，真是胸大无脑，跟那女帝一样。你说谁无脑？哎，行了行了，看在你们是皇商的份上，那本官就按你们说的判。赌方放贷，当街殴打李四致死，本官宣判金镶玉及其赌方人员死刑，明日刑场问斩。大人，饶命啊！奴家上有老下有小，不能死啊！李氏，请起。恶人自有恶报，不用谢我。非也，贵人，能否维持林大人原判？李氏，你儿子被人当街杀死，他这县令如此轻判，你不是应该对他恨之入骨吗？为何还维持原判？贵人，你有所不知，我那儿子本就是个泼皮无赖，不忠不孝，败光家产后恶性不改，如今又借了个高利贷赌博，如今他死了，对老身是一种解脱，但老身后半辈子老无所依，如今还身无分文，这状纸钱都欠着。林大人所判，拿到这赌方的赔偿，对老身才是最好的判法。可他是贪官，他如此判案，只是为了包庇赌方，赚取银两。便是赚了又如何？我感觉没有错，这处理结果是最好的了。就是林氏拿到这200两，后半生养老不好吗？这要放到其他地方，连10两银子都没有啊！你们不准侮辱林大人，他可是把我们百姓放到了第一位。对呀，这林峰好得民心啊！是啊，这赌方背后明明是这贪官，为何百姓还不怨他？说你无脑还不信，非要掺和，这下被打脸了吗？姐，别冲动，要不然会引起民怨的。好，既然无人有意，那就维持原判。金镶玉赔偿李氏200两，结案。大人英明，老身谢过林大人。退堂。哎呀，断个大案真是累死本官了。走吧，走。大人您慢点。看得好，真想不明白，这赌方背后明明是这贪官，为何拿他没办法？黄姐，我也想不明白，不如咱们去问问。
大人，大人，今日堂上那2位皇商来上门拜访了。哦，快请他们进来。哎，嘿嘿嘿。见过2位皇家小姐，不知该如何称呼呀？秦时倩，秦时月。哎呀，好名字，好名字！2位快请入座。不知2位找本官有何事啊？林大人，今日这赌坊之案，我们姐妹略有不解，可否解惑？这有什么不解的？你如此包庇赌坊，就不怕陛下杀了你？杀我？本官犯法了吗？大秦官员不得经商，你入股淮县赌坊青楼，便是第1大罪状。另外，此次赌场之案，你未按大秦律法判刑，便是第2大罪状。单凭这2点，就能让你人头落地。对，就是这样。那本官就没什么好怕的了。首先，这入股一事就错了，那是百姓不懂治理，谣传之言。其实啊，是这些特殊行业的税收。本官记得没错的话，大秦县令有权利在当地征收，只要上报州府即可。本官做的合法合规啊！什么？你还向青楼赌坊收税？那当然了，税收是为了更好管理这些罪恶行业，稳定治价，以免发生惨无人道的事情。本官这是为民着想。哇，林大人好聪明啊！那是。那此次赌坊之案呢？这就更简单了。这金镶玉有意见吗？李氏有意见吗？百姓们有意见吗？大秦的律法有意见吗？林大人，律法不会说话呀。对呀，所以都没有意见。本官何来的罪状？你这都说的什么歪理？陛下有意见，他最讨厌的就是你这种上下欺瞒、结党营私的奸臣。哎呀，所以说这女帝是个脑残嘛，欺软怕硬，有本事动奸相，整天杀些小喽啰，还以为自己很厉害呢。哎，你们知不知道，就因为这女帝这杀了太多的人，导致皇权不稳，奸相势大。哎，这大秦呐，怕是要亡国了。你说什么？你有病啊！本官一说女帝你就炸毛，你是大脑残粉呐？林大人，我们可是皇上。对，把这茬给忘了。不过，本官也不是乱说，都是有依有据的。你们看，这几年皇权是不是运转愈发困难？不错，这是为何？就是因为女帝杀了太多的官员了，这官员人人自危，不敢靠近，使得奸相势大。这朝堂中官员缺失，皇权自然无法运转。胡扯！难道陛下杀他们还杀错了不成？大错特错！这官员乃是国家管理之基，为百姓管理者。若是这官员都杀光了，谁来管理百姓？靠女帝一个人吗？可那些都是贪官奸臣。哼，奸臣。好，我且问你，若一奸臣能让管辖区的百姓过上好日子，而另一届的清流却只能管着一群吃不饱饭的穷苦百姓，谁好谁坏？当然了，也不是说这贪官奸臣不能杀，那些贪污腐败、草菅人命、败坏朝纲的奸臣就该死。可是这女帝错就错在不懂变通，这岂能不出问题？所以说这女帝呀，是把路走窄了。别管他奸臣还是忠臣，只要能一心治国，为百姓做事，那就是可用之才。当然，如何用好这些人，怎么用，就很考验皇帝的能力了。林大人，你说的好有道理啊。不过说起这贪腐问题，本官觉得当今女帝才是真正的祸乱之源。什么？你们知不知道，这女帝尚未择婿，却已到了欲求不满的年纪，户部拨款20万两，建立大秦藏书阁。女帝邀请天下才子入阁。要知道这些才子可都是精通六艺，血气方刚啊。可是入阁3天后出来，个个面色惨白，脚步虚浮，这明显是被榨干了呀。这女帝拿着户部的银子，公然白日宣淫，真乃贪腐之典型啊！你找死！
世月，你打本官做甚啊？谁让你思想那么下流？那些藏书阁的才子是因为考试而导致的。你觉得本官信吗？哎，算了，不跟你这女帝脑残粉计较。本官啊，还是赶紧热敷消肿去吧。皇姐，这林大人还真有意思。当奸臣还当出道理了，等朕搜集到证据，便立马宰了他。可皇姐，我觉得这林大人说的很对，很有用啊。那朕先放他一马。大人，大人，何员外的儿子来了。啊，终于有人给本官送银子了，快带进来。皇姐，这林大人好像又要作案了，先看看。何坤拜见林大人，家父何员外命令在下前来学习。东西带来了吗？带了3万两银票，还有您需要的简历，都在这里。简历？这2位是？啊，不用在意，2位是本官的朋友。哦，既然你银子都上交了，本官保证你在艳县如鱼得水，如有神助，如胶似漆，业绩猛涨，百姓爱戴，上官信任。岂有此理！林峰，你竟敢公然结党！不是你这女人犯什么毛病啊？这官场本来就不是打打杀杀，是人情世故。结党营私，按照大秦律法，当论死罪。你一个小小的县令，你信不信我现在就带陛下斩了你？姐，别激动，别激动，这里没有问题。住口！官员的本职乃是造福百姓，完善民生，岂能如他这般买卖关系，虚报政绩，置陛下于何在？可是姐，你也说了，林峰就是一个县令而已，他有何资格左右其他县城的发展？好像是有点问题哦。其他县令确实没这个本事，但本官上面有人。什么？你竟如此猖狂！2位姑娘，林大人背景通天，在宜州府内就没有他办不到的事。胡扯！除了皇上，就算是宜州太守，也不敢说这一州之地全部都由他掌控。难不成他林峰能大过陛下不成？如若真要比起来的话，在宜州府内，林大人的话的确比皇上的更管用。大胆！你可知你在说什么？林大人，他不用在意，这女人就是这么一惊一乍。不过，你既然想看看本官的实力，本官满足你。我倒要看看林大人有什么本事。大人，王太守来了啊！哎呀，皇姐，这王怀安好像是上任吏部尚书吧？不错，若非他得罪那赵无极，岂能被贬成宜州太守？哎呀，王太守，还劳烦您亲自跑一趟。哎，不知林大人约老夫来此，有何指教啊？嘿嘿，这位是何员外的长子何坤，即将上任艳县。你什么时候把大家伙叫出来认认脸？哎呦，就这么点事儿，何必这么麻烦？哎呀，这是盖有本官印玺的空白檄文，遇到问题拿出来便是。如若有必要，也可以自己填写。行，那就谢谢王大人。2位大人真是胆大包天，如此结党营私，就不怕被陛下看见吗？就你事儿多，本官告诉你啊，今日就算女帝亲至，他也管不了本县。就是，这奸相把控朝政，陛下是自顾不暇，这官场上下都烂透了，我们又能怎么样？好胆，当真不怕被陛下问罪，杀了你们俩的脑袋吗？本官怕他个毛啊！你让他动一下本官试试。的确，若陛下敢动林大人，我们宜州就反了，这大秦又如何？大胆王怀安，可还认得我？是。今日朕登基为帝，愿大秦国泰民安，天下太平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
你是不是王太守，你抖什么呀？皇上吗？哎呀，王太守，你还认识这俩人呐？陛下，这是想隐瞒身份啊！林大人，这两位可是皇亲国戚，你我刚才所言之事，还是日后再议。哎，行吧。王太守，正事要紧，何必避嫌？本座刚听林县令说，他上面有人，这人该不会就是你吧？哎，王太守，这你我一体同根，全州谁人不知啊？你跪着做什么呀？哎呀，林大人，你就别说了，如果再议论下去，陛下知道了，你我恐怕就得人头落地呀。知道又如何？你我又没有犯法。林大人说的对，老夫没什么可怕的。就是。王怀安，你身为上任吏部尚书，应该知道陛下的逆鳞。若非得罪那赵无极，岂能被贬为宜州太守？难道你已经忘了吏部的手段了吗？正因为如此，老夫更没有什么可怕的了。大胆，可把陛下放在眼里。够了，你别老是拿那个脑残女帝吓唬跟王太守。好，我说你林峰为何如此胆大包天？原来是这宜州府上下蛇鼠一窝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只能等陛下前来问斩了。哎，你大爷的！你个女帝脑残粉，别真以为本官怕你啊！我告诉你，在这宜州1亩3分地上，就算女帝亲制了也不好使。哼，本官所行之事完全遵从律法。要是这女帝非要找茬，那老子就带人打上皇城，生擒女帝。林大人，你也太牛了！好，本以为你林峰只是胆大包天，没想到竟然得了失心疯。你以为你们的所作所为，陛下会看不见吗？看见了又如何？本官所做之事合法合规啊！结党营私，官官相护，受贿3万两，你跟我说合法合规？那又怎么样？本官这是能人举荐，完全符合大秦官场条例啊！那你的意思是这何坤是能人了？当然了，何坤可是很优秀的。何坤，把你简历给他看看。这简历上有何坤的介绍，他当过主簿，做过掌柜，和父亲何员外外出经商，与豪商打过交道，有能力，有管理，有人脉，上面还有他同乡认证的签名，人品更是杠杠的。可他毕竟也花了3万两，你就不怕他何坤掠夺民脂民膏？你仔细看看他最后一栏的附加条件，他是受制于布庄的生产力，他准备把布庄移到堰县扩展，带动堰县的经济发展。单就这一项，就能让堰县1000人解决温饱。算是个能人，可你们也毕竟收了何坤3万两，这就是受贿。谁告诉你这3万两是给我们的？这3万两并非我和王太守收取，而是进了宜州的库府作为保障金。何为保障金啊？这何坤上任的保障啊！这何坤要是做得不好，这笔银子就是作为善后的费用，毕竟要对百姓负责嘛。如此这般，倒也说得过去。所以说嘛，像何坤这样的能人，给官府银子不说，还能带动百姓的发展，我把他介绍给王太守有何不可呀？哼，今日就算女帝在这儿，我也敢当着他的面结党收钱，你看他敢说一个不字吗？应该不能。不过，如今这大秦朝纲混乱，这官做不了多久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因为奸相赵无极勾结内外，女帝还不敢动他。长此以往下去这大秦危矣，国都不在了，还做什么官呢？放肆！难道陛下还会怕那奸相不成？我知道他不怕，我也知道他怕动了赵无极之后，大秦朝纲崩溃，百姓会更难过。既然明白，为何这么说？
所以我说女帝脑残嘛。但凡她多抽点人，审核简历，多交点保证金，既能让国库进银子，还能扶持一批皇权掌握的官吏，除了天下太平，还能对付奸相。可是这女帝整天就杀人，搞得官官自危，大家唯恐避之而不及，这怎么救国嘛？王怀安，你身为上任吏部尚书，可有何见解？臣以为此计甚好，一举多得，不需要动用一兵一卒就能压制奸相，所以我才和林大人成为了莫逆之交。王怀安，若我启禀陛下，恢复你吏部尚书之职，可有把握制约奸相？若是以前，王怀安自是没有把握。但如今若是重掌天下官员任职之权，坚决保证一定遏制奸相党羽。我勒个乖乖，秦时月，你比本官还牛逼！修书一封就能让王大人重回尚书？当然了，我上面的人比你大。林大人，我姐姐可是很厉害的。王姐，你真的打算让王怀安重掌吏部尚书？如今赵无极这奸相声势浩大，必须得有人制衡他。看遍朝堂，唯有他最为合适。我明白了。不过，我发现林大人还是贪了，因为有一部分银子被他称为介绍费，进了自己的口袋。朕早就发现了，若不是大部分银子都入官府府库，朕今天就宰了他。这个林大人还真是有意思，不管是赌场收税还是举荐收费，都是收进官府里，这跟把银子送给皇姐你有什么区别啊？这么一说，这林峰的确是个大才，朕还真不能宰了他。陛下小心！书生空虚见过三位。天下五绝之一，大师书生空虚公子。正是在下。你这书生来此地何事？有人出了一笔银两，特邀本公子来取小姐性命。大胆！你可知本座是谁？乱臣贼子罢了。呀！敢动陛下，先过了我这关。传闻空虚公子身边有4大美人追随，难道？美人儿，跟3位打个招呼吧。春兰、夏荷、秋香、冬梅。4大美人钢筋铁骨，刀枪不入。今日就算千军在此，也能取尔等贼首。3位还是乖乖留下性命。陛下快走！这4个辣眼睛的家伙，属下只能抵挡1盏茶的功夫。该死！别让朕知道这幕后黑手是谁，否则杀他10族！我们走。秦时月，你好骚啊！你大半夜的钻本官被窝，还不如本官说呀！你给我闭嘴！刺激啊！你们姐妹俩这是要跟本官玩一龙二凤？嘘，别说话。凭什么？本官偏要说，本官一清清白白小伙子就被你们姐妹俩这么糟蹋了。糟蹋就算了，还不穿黑白双丝，本官岂能忍气吞声？嘘，别喊了。
哎呀，你们俩什么意思啊？真当本官是随便的人吗？都叫你别喊了，现在完了。林大人，这下我们都要没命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两位小姐还真是好兴致，都这时候了还不忘欢愉，不如考虑考虑本公子如何？你谁啊？本座空虚公子。肾虚公子？喂，我是肾虚，不是空虚啊！呸！我是空虚，不是肾虚。公子，4大美人任务完成。我去，你从哪儿拔的4颗老葱啊？找死！敢侮辱我们4大美人！喵的！谁能告诉本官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你傻吗？看不懂他们要追杀我们，还不快逃！不对啊，他们要追杀你，关本官什么事啊？区区一个县令，卷入此事也算你倒霉。等我杀了2位小姐，就顺手超度你去西天见佛祖吧。你什么档次啊？敢超度本官？就凭我是空虚公子哦，肾虚公子。空虚公子，肾虚是空虚，寂寞空虚的空虚。哎呀，不就是空虚吗？都说了是肾虚啊！你混蛋，你可耍我！还挺聪明啊。林大人，这些人都很厉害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不走，这可是本官的地盘，若走了，面子往哪搁啊？要敢动本官，我就送他们去见佛祖。你疯了吗？这空虚公子乃是天下最厉害的5人之一，4大美人又是一流高手，这帮人就算在军营中也来去自如。你就一贪官，拿什么跟他们对抗？就凭我在怀县这么多年，拿了这么多钱，养了那么多人，研究了那么多科技。你这县令真是口出狂言，放眼整个天下，还无人敢说送本公子去见佛祖。既然你想找死，那本公子就先送你归西。慢着，动手之前，先让我上炷香，免得犯下杀生之罪。你这县令身披袈裟，难道信佛？当然，本官天天拜佛，还有菩萨赐下的护身佛器。本公子走遍天下寺院，拜访过众多高僧，可从未听闻过菩萨会赐下佛器。别人没有，不代表本官没有。佛祖保佑，本官今日迫不得已要犯下杀生之罪，还望菩萨体谅。如此生死关头，你还想烧香？你到底要不要命？林大人，是不是你贪污太多，所以临时抱佛脚，心虚才想要求菩萨保佑啊？说什么呢？本官挣的银子坦坦荡荡。行了，菩萨允许了。这佛造型如此诡异，以本公子看，这必然是邪佛。本公子还是送各位归西吧。哼，送本官归西？肾虚公子，你可曾听闻南无加特林菩萨？走着！什么加特林？本公子未曾听闻。孤陋寡闻，此等菩萨连本官都要敬畏。本官手中的加特林，就是菩萨赐予本官的护身佛器。就凭这破铜烂铁，也敢称为佛器？你懂个毛啊！此等佛器重的不是外观，而是内蕴。本官手中的加特林一息3600转，即使面对千军，杀人也如草芥。本官劝你识趣的话，就赶紧退去，否则让本官平遭杀孽，你可担当不起呀！本公子真是糊涂了，就凭这柄破铜烂铁，还能杀掉我不成？
什么加特林，什么菩萨，哼！你这县令说了这么多，是想拖延时间搬救兵吧？姐，咱们得救了。林峰，救兵什么时候到？若能扳倒这书生，本座记你大功。哪有救兵啊？就这么几个人，本官一个人就搞定了。那你凭什么对付这帮高手？这4大美人可是刀枪不入的。时代变了，这功夫高有个屁用啊！姐，这次我们真要死在这个和尚手里了。林峰，碰到你这贪官，简直倒了8辈子血霉了。4大美人听令，杀了他们！趴下！趴下！说了不听，非要本官动手，犯下杀身之戒。阿弥陀佛，解决了，起来吧。林大人，我还活着？当然了，这不活得好好的吗？这4大美人都被你杀光了。本官都说了，南无加特林，一息3600转，哪个碳气生物能挡得住啊？这果然是千钧神器，我甚是喜欢。你卖不卖？不卖，本官手上就这一把。我知道你最喜欢银子了，我给你10万两如何？此等佛器，只有在我手中，才能发挥更大的作用。10万两，本官随手一摊就有了。若真做银子比价的话，得值1000万两。1000万两？这可是大秦1年的国税啊！哎呀，当然了，那本官在这10年投入银子不计其数，1000万两都算便宜你了。要是别人的话，没有3000万两免谈。那你怎么样才能卖？当然了，在本官这儿呢，只要价格合适啊，都可以买卖。我把10千嫁给你，怎么样？姐，你干什么？姐，你干什么？大胆，竟敢挑战本官的软肋！哼，你不愿意？愿意，毕竟本官尚未娶妻嘛。这是便宜你了，京城不知道多少公子哥都想着实现呢。真的？那这加特林也不卖了，就当做聘礼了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不行，我还没同意呢。石倩，这是10月是你姐姐，也算你长辈了，所以从今以后你就是我老婆了。不行，林大人，我姐胡说的。岂有此理！你们当我空虚公子不存在是吧？当着我的面谈情说爱，把你这肾虚公子给忘了。要不动手试试我这加特林的威力。哼！本公子近日痛失4位挚爱美人，悲痛欲绝，不宜再战。今日先留尔等一命。想跑？空虚，4大美人都死了，你还不快束手就擒？这次任务失败，本公子认栽，但还需回去复命。肾虚啊，你要跟谁复命啊？这个本公子也就不方便说了。空虚，你若识相，就交代出幕后之人，你还能留个性命；否则，我就让林县令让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就是这样。别以为有佛器在手就能杀我空虚公子，没那么简单。这是空虚的成名绝技，一剑飞仙。我靠，还会飞！
林县令，来日你若无加特林傍身，本公子必取你项上人头。靠，本官还真留不得你了。你等我一下啊，有种你别跑！嘿嘿，就算你会飞，今天也得给本官留下。本公子的轻功遁术独步武林，加特林也难伤我。哼，行，本官给你个机会，你飞，你给我飞啊！想杀我，痴心妄想！本公子苦练这一剑飞仙术30年，今日终于派上用场。该死，这都能让他跑了，这也太可惜了吧！这肾虚公子好本事，但你可知，这时代变了。你忘了告诉你，这佛器除了加特林，还有火箭筒。天下5绝之一的空虚公子就这么死了？那火箭筒都射了，他岂能不死？不过这肾虚公子确实是个高手，居然还能留个全尸。要是一般人呐，早就灰飞烟灭了。你这火箭筒我可太喜欢了，你卖不卖？你怎么像个渣女一样？刚刚还说加特林好，现在又喜欢火箭筒，见一个爱一个。我就喜欢，怎么着吧？你就说你卖不卖吧？卖，只要价格合适，当然卖。哼，那你要多少银子啊？这火箭筒呢，比加特林还要贵，但是呢，给你算个友情价，就1200万两吧。1200万两，你怎么不去抢啊你？这抢劫哪有卖军火赚的多啊？哼，那你怎么才肯卖？刚刚用加特林换了个老婆，现在用这个火箭筒再换个老婆。林大人，难不成你还想娶我姐啊？有问题吗？这可是火箭筒哎，换他秦时月，这往后推1000年也没这便宜的事儿啊！放肆！就算全天下的男人都死绝了，我都不会嫁给你这个贪官。哦，那就是没得谈喽，那就不谈了呗，老子才不稀罕呢。切！黄姐，林大人好像真的生气了。谁让他那么放肆？朕怎么能嫁给他？不过，林峰，再谈谈，我再给你找几个大家闺秀如何？启禀父亲，刺杀女帝失败了，空虚公子跟4大美人身死。空虚乃天下5绝之一，那4大美人更是钢筋铁骨，刀枪不入，千军万马都来去自如。为何会死呢？根据前方传回来的消息，是一位叫林峰的宜州县令所杀。哦，胡扯！一个小小县令有这等本事？父亲，情报确实如此。听说那怀县县令林峰有一把神器加特林护身，4大美人转瞬间就被击杀，空虚更是施展出传说中的一剑飞仙想走，结果仍死在林峰手中。你的意思是说，那县令有神兵护身，乃绝世高手？是，女帝有林峰保护，刺杀绝不可能成功。哼！岂有此理！好不容易找到刺杀的机会，竟被这小小县令坏了好事。这女帝是否还在宜州？是，女帝还在宜州怀县。为父记得，在益州附近有一群土匪，规模颇大。春儿，你去替为夫招安，命令他们攻打怀县，趁乱杀掉女帝。那县令就算有绝世神兵，还能抵挡万人大军不成？父亲，英明。春儿，
为夫知道你迷恋石倩公主，此事若成，石倩可不杀，任你处理。是，父亲。儿臣这就前往宜州怀县。等等，那县令着实是个变数，以防万一。月月，月月拜见义父。怀县之事你可知晓？月月知晓。你从小习练媚术，对男人了如指掌。此次你与郑纯同去，想办法牵制住那林峰，万万不可他再坏我大事。月月遵命。皇姐，你真打算把我嫁给林大人啊？你不愿意？我当然不愿意。朕看你与他挺合得来的。和你只是为了加特林，那是物质的爱情。再说了，我的彩礼凭什么要给你啊？反正你要加特林，我就不嫁。要嫁你自己嫁。朕怎么能嫁人？而且你是公主，为了皇室利益，牺牲下自己又何妨？加特林对朕有大用。可恶！那你为了火箭筒，怎么不牺牲下你自己啊？朕是皇帝，有问题吗？哼！参见陛下。刺杀之事查清楚了？回陛下，属下只查到空虚等人皆出自大使。你这大内统领，办事真是越来越退步了。陛下息怒。不过陛下，属下查到一件与林大人的佛器有关的事。快说。据属下所探，林大人的加特林和火箭筒皆出自其所建立的县科院，而且怀县的马路、工厂皆出自其中。县科院，这个名字听起来与工部类似。回公主，的确如此。不过林大人每年都花高价从民间聘请大将加入其中，研究所谓的科技，每年投入的银两不下于1000万两。什么？1000万两？你没有看错吗？属下确定，这些银子有账可查，皆出自怀县府库。一县侯府每年拿出1000万两，不对啊，这贪官的银子可都在这府库里。所以说，这家伙拿朕的银子全投到这县科院里了。皇姐，那不是你的银子，是怀县的。哼，大秦都是朕的，这银子也都是朕的。所谓的县科院理应也是朕的。他林峰都得是朕的人。不行，朕得到这县科院去看看，到底是什么东西如此耗费朕的银子。何崔，你确定那县科院就在这附近？是，属下也是偶然得知，只要过了这王家村便到了。这个林峰一个县科院而已，建在这荒郊村落做什么？皇姐，这是为了保密呗。切，就你聪明。各位大侠，放过我吧！赵公子能看上你是你的福气。怎么着？跟哥几个去莽山上？不要！快活快活！走！大胆！哎，好胆！光天化日之下，竟敢强抢民女！赶坏赵大人好事！你给我等着，等着，等着！快走！什么玩意儿？呸！小女子谢过几位贵人相救。他们是什么人？竟敢如此大胆？启禀贵人，这些都是莽山上的土匪，自号莽山军。这临丰县令没有派兵剿匪？林大人曾有吩咐，但因莽山军不来怀县，所以未曾派兵。可今日这些土匪不知为何会侵犯怀县。
是谁破坏我赵正淳的好事啊？啊！赵正淳，你身为丞相之子，还敢出现在朕面前？哦，没想到啊，竟然在这儿碰到了陛下，还有石倩公主。哈哈，听闻前2日陛下遭遇了刺杀，正淳很是担心陛下的安危啊，特地前来保护陛下回京。大胆！刺杀之事是你做的！刺杀之事是你做的！陛下，我父一脉皆是忠臣，岂会做这事？好啊，连你赵月月都来此地，怕是赵无极迫不及待的想取朕性命吧？陛下说笑了，我与兄长只是来此地郊游。你说郊游，他赵正淳在京城为非作歹不够，还跑来这偏远山庄抢民女。就是，这家伙荒淫无度，比那空虚公子还要肾虚。以本公主看呐，早晚要得花柳之病啊！石倩公主，对微臣如此轻浮，莫非是想与微臣共度一夜啊？好恶心，走开！他喵的，在本官的地盘敢动本官的夫人！林大人，倩倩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怎么来了？本官在县科院，听说有土匪强抢民女，特意前来看看。谁呀？啊！谁敢动本少爷？他喵的，就是你强抢民女啊！你知不知道本官是谁？你谁呀你？本官就是玉树临风、风流倜傥怀县县令林峰。我呸！原来你就是林峰！你知不知道本少爷是谁？我他喵的管你是谁！家父赵无极。谁？家父赵无极。谁？家父赵无极。当朝丞相。哼，你怕？本官揍的就是赵无极。本官揍的就是赵无极。你竟然敢打本少爷！狗上，给我杀了这个县令！我看谁敢！动啊！在本官的地盘，还能让土匪放肆了？特种大队何在？特种大队在。给本官拿下这群土匪！是。陛下小心，这群人堪比属下的大内精英。你没看错，大内侍卫可是千人挑一的。属下绝对没有看错，而且他们令行禁止，动辄成群，某种程度上比我等还要可怕。难不成是林峰还会统军之法？啊！你们给我等着，我一定会回来报仇的。哎呀，可惜加特林不在，要不然能让那小子跑啊！林峰，你要小心，那赵正淳身为丞相之子，却鼠肚鸡肠，睚眦必报。此次来怀县，还勾结了莽山这帮土匪，定有阴谋。哼，那不正好？我可以找个名头干掉他。启禀大人，土匪已全部降服，该如何处理？全部给本官送去修路劳改。是。快来，走！哎，等等，这姑娘也是土匪？对。长这么好看，怎么会是土匪呢？本官知道了，这一定是被强抢的民女呀！大人饶命啊！
我是前几日被那群土匪从河州掠劫此地。本官就知道，本官怎么会看错呢？姑娘，姓甚名谁呀？要不要本官派人送你回河州？小女子赵月月，父母已被土匪所杀，如今已身无去处。赵月月，你再瞎说一句试试！李时月，你怎么说话呢？这姑娘刚被土匪吓坏，你还吓唬她？你，他跟赵正纯是一伙的。怎么可能呢？我要是赵正纯，有了赵月月，怎么还会去强抢民女呢？可不就早就快活去了吗？谢大人之恩，月月感激涕零，都不知道该如何报答大人了。你别动她，她就是个贱人狐妹子。贱什么人？本官看她就是善解人意的好妹妹。月姑娘，既然你身无去处，不如本官送你回府，暂时做个侍女安顿如何？绝对不行！你闭嘴！难道这个女帝怕林峰？月月谢过大人救命之恩，无以回报，只能陪在大人左右。好，哎呀，这趟出来收了个侍女，值了！回府，让下。赵月月，你到底要做什么？陛下别点破月月了，你也不想让林大人知道您的身份吧？哎呦！林大人，这力道合适吗？再用力一点点。哦！大人，为什么侍女要穿这么奇怪的衣服？哎呀，这可是本官特意跟金镶玉借的侍女服，唐丝送鞋，讲究的，就是一个氛围。赵月月，你穿着如此暴露，你可真是不知检点。哎呀！林峰，你让他走，否则我跟石倩今日就回京。十月姐，奴家有什么地方得罪您了吗？就是啊，这月月那么可怜，都不允许她有个住的地方吗？大人对奴家真好。你是本官的侍女，本官会罩着你的。谢谢大人。好，用美人计是吧？石倩，上！姐，我不会啊。要你何用？大人，不好了，县城周边的几个村落被那莽山的一帮土匪给劫持了。他们放话说你得罪了他们，10日后便要攻打怀县，取你项上人头。靠！本官不去找他们麻烦，他们都来找本官的麻烦了。想必是那赵正纯调动了土匪，要许你报仇。看来确实留他们不得了。来人，随本官上莽山剿匪。不行啊，大人，那帮土匪足有1万人之多，更何况那莽山上地势险峻，易守难攻，而且那山上藏身之处到处都是，就算你调动10万大军强攻，恐怕也没用啊。这帮土匪的势力竟如此之大，区土匪而已，林大人肯定不会放在眼里。好你个赵月月，故意让林峰去送死是吧？怎么会呢？奴家只是觉得林大人很厉害，土匪肯定会被剿灭。我也觉得林大人确实厉害。你站哪边的？你站哪边的？姐，我又没说错。你懂不懂军事？
上万土匪藏身在深山老林里，神仙手段都难剿灭。就算10万大军前来，说不定也会被粮草拖垮。哦，我知道了。林大人应该有办法解决吧？绝对不能让这群土匪活着。赵月月，你再胡说一句试试。10月姐，奴家恨透了那群土匪，想报仇也不行吗？你说报仇，我看你是想故意送我们去死吧？大人，哎，月月，你放心，这一般人呐，可能确实拿这帮土匪没招，但是本官有的是办法对付他们。大人真厉害，奴家好崇拜。哎呀，瞎说什么大实话呢？你就一县令，撑死调动100名宪兵，如何抵挡万人土匪？本官的宪兵那可是特种大队。就官非那群人，虽说气势不逊于大内精锐，若想以一敌百，怕是做梦。哼，好，好，好，本官就让你看看特种大队的威力。师爷，传令官非前往莽山剿匪。是。这蠢货呀！拜见林大人，拜见林大人。上弹，准备剿匪。林大人，这些人手上拿的都是加特林啊！啊，那不是，这玩意儿叫火铳。如果全是加特林，我便信能直面万匪。可就这些铁器，你还是赶快趁机求救调兵，别死在这莽山了。开什么玩笑呢？本官宪兵大队都上了火铳了，还需要什么救兵？就是10月姐，林大人肯定能剿灭这些土匪，区区万人而已。还是月月了解我，你放心，本官一定替你报仇。谢谢大人。这回你林峰还不死，我赵月月跟你姓。这帮土匪藏匿于这莽山内，地形熟络且人数众多，这100号人上山，怕是瞬间被发现。你打算怎么办？本官给你展示展示，什么叫现代化战争。这是什么？这个呢，叫无人机。哦，飞起来了！厉害吧？这可是本官花了数百万两才研究出来的。哇，好厉害啊！可林大人，这会飞有什么用？难不成靠这东西能去击败土匪？月月，这个无人机啊，可以侦查出躲在丛林里的土匪。这是莽山内的景象，那岂不是对土匪的位置了如指掌？要不然怎么叫现代化战争呢？林大人，你好厉害啊！倩倩老婆，本官厉害的可不止这点啊！啊？那还有什么？外面不方便说，今天晚上来我房间，我详细的告诉你。该死，兄长危险！这县令手段颇深，我得套出来。大人，除了这无人机还有什么？奴家也想听你细说。赵月月，你不准靠近林大人。可奴家……贱人，你再敢上前一步试试！林峰可是石倩的夫君。那个家事啊，咱们回头再说，先聊正事啊。当然了，有这个莽山的画面还不够，为了行动一致啊，还要加强通讯。官飞，发放对讲机。是。林大人，这又是何物啊？这玩意儿呢叫对讲机，手持此物，两人可以在方圆10里内通信联络对方，正好覆盖莽山范围。千里传音？这不可能。千里传音确实还不可以，但是方圆10里是够的。官飞，现在本官下令，宪兵大队分成10个小队，抵达指定位置，等待本官号令。是。
1号小队就位，等待林大人指示。2号小队就位，等待林大人指示。此乃指挥神器，若是行军打仗带上这东西行事，岂不是即可调动军力？都说了，时代变了。哼！所有人听令，向指定位置前进。剿匪，开始！赵公子，等明日粮草筹备完毕，我便带兄弟们下山攻打怀县。好，若大事能成，我定当向父亲禀报，为李大人您加官进爵。不过，本公子有些担忧，那怀县县令林峰会不会趁机带兵攻打邙山？哈哈哈！赵公子说笑，区一个县令，怎敢带兵？何况本王这邙山山头地势险峻，易守难攻，就算有10万大军，我没守得住。就凭他一个县令，如何攻入邙山啊？大王，大王，不好了，怀县的兵杀过来了，兄弟们死伤惨重。一群废物！敌人人多，连躲避报信都不会吗？我们报信的兄弟都被杀了，连敌人的面都没见到。这怎么可能？人没见到就死了？是，只有脑袋上有个小洞，怎么死的不知道。难道是加特林？什么是加特林？根据情报，此乃加特林菩萨赠予林峰的佛器，此佛器杀人如土狗，一息3600转，就连5绝之一的空虚公子和4大美人，转眼就被击杀。世间就有如此利器，那县令岂不是无敌了？大王不必慌，林峰只有1把加特林，更何况我们人数众多，邙山地形优势，就算耗也耗死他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本王正有此意，本王这次亲自出手。好，这什么东西？这什么情况？对方人呢？快躲起来，大王！大王，躲起来！邙山现在已经不安全了，待在这里，兄弟们迟早会被耗死。事到如今，不如全体下山，直接攻进怀县，拿人数耗死他们。好，我定要亲自斩下这县令人头，全体下山！这么快就杀入土匪大营了？这就是火铳吗？威力比加特林还大吗？啊，那倒不是。这加特林呐，一息3600转，这火铳呢，一息1转。对付空虚公子那样的高手确实还不行，但是对付区土匪那是绰绰有余了。土匪而已，本官还不手到擒来？月月，你说是吧？是。该死的县令，哪来那么多手段？兄长怎么还不出手啊？赵正淳这回死定了。那当然，本官要把他大卸8块。林大人，特种大队虽然很厉害，但此地还是不宜久留。若等邙山土匪下山，怕是我等都走不了了。赵月月，都已经攻下土匪大营了，你还想耍什么花招让我等退兵？我告诉你，赵正淳逃不掉的。十月姐何出此言？月月只是看此地开阔，那土匪有上万之众，若下山冲锋，靠特种大队这点人，怕是根本挡不住啊。那等土匪只会固守顽抗，岂敢放手一搏？他们怎么敢？啊！完了！呵呵，这回你们全死定了！你这乌鸦嘴，快跑！否则真等上万土匪集结，我们真的要死在这里了。来不及了，怕是奴家要和林大人死在一起了。区土匪而已，哪怕是万人集结，本官正好把他们一网打尽。你疯了！这里不是邙山，地势宽阔，单凭100人宪兵，就算再厉害，又如何抵挡万人冲击？快点跑吧！哎，这些土匪要是能碰到本官一根毫毛，本官跟他们姓。对，有林大人在此，哪还用跑？月月也要在这里与大人共进退。
杀我莽山好汉，你还想走？杀我莽山好汉，尔等还想走？土匪就土匪，还好汉？你就是那县令林峰，本王今天就取你人头！啊，你这贼手啊，还不乖乖束手就擒，接受劳动改造？要不然等本官出手，尔等怕是性命不保。笑话！想取本王人头，弟兄们能答应吗？不答应！不答应！不答应！雷锋，别以为你有加特林护身便可无忧。本公子告诉你，这莽山有上万好汉，对能对死你。赵正淳，你身为丞相之子，勾结土匪攻打县城，这乃是造反之罪，就怕赵无极也保不住你。谁勾结土匪啊？本公子只知道你与莽山好汉有仇，特地前来调解恩怨。林峰，你要是识好歹的话，就跪下给我磕头道歉，我还能留你一命。不然，等莽山好汉全部出动，你连全尸怕是留不得。真是可笑。不过，既然知道本官有加特林，你们当真不怕死？你知道莽山的莽是怎么来的吗？怎么来的？就是不怕死，莽来的。莽山，莽山，莽山！我靠，比本官还嚣张！真以为你们有万人，本官就拿你们没办法了。不就是加特林吗？我等万人好汉填了，要取你的县令人头。林峰，莽山这群土匪人数众多，士气正旺，此战攻心为上。你赶紧把加特林拿出来，配合特种大队的火铳，剿灭1000人后，土匪定会崩溃。这打到什么时候啊？况且，本官也没有带加特林。什么？你没有带加特林啊？土匪冲过来，我们岂不是要全完了？这回你林峰还不死？不过你们放心，本官虽然没有带加特林，但是本官带了其他的东西。你把火箭筒带来了？哎呀呀，那火箭筒成本多贵啊！那暂时只对空打击，打土匪，本官可舍不得。加特林没带，火箭筒没带，那我们要怎么对付这帮土匪啊？真要我们死在这里吗？安心了，本官自有办法。王飞，带领特种大队布置阵地。是。走。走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玩意儿叫迫击炮。确定这迫击炮能剿灭土匪？哎呀，放心吧，你就当这是加特林菩萨赐予本官的第3件佛器。这一炮弹下去，那佛祖都来不及超度他，更何况本官准备了这么多呢。这当真是加特林佛器？你快教教我怎么用。来，你呢？先把这个粗粗的炮弹装到这个洞里，装进去。然后呢？第2步呢，就是这个叫瞄准。是这样吗？就可以动发射出去了。明白了。你们找死！敢当着本王的面谈情说爱！哎呀，你不说话，没人当你是哑巴。本王单身30年，就讨厌你们这种狗男女。今天抓了你们这对狗男女，定要扒皮抽筋，以泄本王心头之恨。呀，行了，知道你是单身狗了。本官呢，劝你好自为之，快点退去吧，要不然尸骨无存呐。你这个县令，当真以为自己3头6臂不成？就凭这几根铁棍，也想抵抗我万人大军？你头是真铁呀，这可是加特林佛器呀！我等上万好汉在此，岂会怕什么佛器？今日你这县令首级我取定了，小子们，出！找死！来，开火！开火！这怎么可能？本王死了上千个弟兄啊！他喵的告诉你，这是加特林的攻城佛器。发射！这迫击炮的威力竟比加特林还大，扛上此物，一人便可灭万军。
林大人，你好厉害，我也要试试。这小姑娘玩什么迫击炮啊？那为什么姐姐可以，我就不可以？那行，以后10月也不能玩了。今天去不宝宝，兄弟们死伤惨重，不能跑！去林峰受击者，上1000两！你精神病啊！那姓林的天神下凡，我们岂是他的对手？弟兄们，撤！林官，你答应我父亲的，要取这淮县县城的。本王岂能为了奸相丧命在此？你个死土匪，竟然如此不讲信用啊！信你妈，我信！你个死土匪！大人，他喵的就你欺负石倩呢！李县令，都是误会，我就是解决你们之前跟莽山的冲突。赵公子，你说这话，本官信吗？信呀！不让你调戏石倩，让你勾结土匪，还让本官跪地求饶。有种你就打死我！我爹是赵无极。你以为本官不敢打你啊？勾结土匪，攻打县城，这是造反的死罪。现在就算杀了你，赵无极也无话可说。不，你不能杀我，不能杀我！陛下，我兄长不能死，请您救他。你在威胁朕？非也，我兄长可以死，但不能死在林大人手中，否则我一夫震怒，必置林大人于死地。这林大人岂不是会很危险？的确危险，但只要不杀赵正淳就没事。不过林峰此刻正在动怒中，怕是不能善了。此事好办，我等3人齐心协力，必能让他回心转意。大人，奴家好害怕。哎，别怕别怕，那个土匪都已经被杀光了，本官已经给你报仇了。大人，原本报仇奴家应该高兴，可刚听10月姐说，这赵正淳是丞相之子，若您杀了他，当朝丞相会与您不死不休。奴家不要离开大人。哎，好，头。不错，林峰，这赵正淳暂时还杀不了，否则赵无极对你怀县，乃至整个宜州都恨之入骨。对，林大人，我们都不想跟你分开。你们3个为了本官的安全竟然这么焦虑，那行，这赵正淳呢就先不杀，不杀好，不杀好。走，咱们打道回府。小匪真是累死本官了。哎呀，月月，快来跟本官按摩一番。月月，找月月。啊，大人，有什么事吗？发什么呆啊！快来跟本官按摩呀！啊，赵正淳被俘，你这个侍女有点寝食难安呢。月月是有点心事。月月只是觉得土匪被灭，大仇得报，要不要回家一趟？嗨，就这点事儿，想回就回呗。大人不会介意吧？本官有什么介意的？明天就回。来，这个盘缠你带上。不行，不能让他回。秦时月，月月本来就很可怜了，你还非不让她回家？她什么她？她就是善解人意的好侍女，你怎么对她意见就这么大？算了，让他回吧。不过，赵正淳打算怎么处理？先关着吧，这堪比造反的大罪啊！等着赵无极啊，交钱赎人吧。啊，林大人，你还打算赚奸相的银子啊？当然了，这枪炮一响都是银子。这次剿匪虽然说平账了，但是本官从不做保本的生意，大头就在奸相了。林大人真厉害，这要交多少银子啊？这个赵正淳勾结土匪，攻打县城，罪证如山。要赎人的话，起码得20万两吧。啊，要那么多？可丞相不出银子怎么办？这赵无极不出银子，那他儿子就没命喽。你一县令问丞相要银子，怕是不妥。我倒有一计。说说看。
陛下与奸相水火不容，不如我去请示陛下，让他处理赵正淳，帮你要赎金。好办法，这可就不止20万两了，让女帝狠狠要，本官分他一半。好，那就那么定了。我现在就回京面见陛下。义父，事情的经过便是如此。兄长任务失败，已被女帝押送京城天牢。岂有此理！我赵无极为相20年，第一次有人敢跟本相要银子。那县令当真是率领几百县兵击退万人？义父，月月和兄长以及女帝石倩公主亲眼所见，那林峰确实有惊天伟地的才华，很有可能是下一个神威元帅。义父，如今女帝已经知道刺杀之事是我们所为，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更何况兄长他还在女帝手里。既然他想要钱，给他便是了。来人，去库房支取100万两银子，给女帝送去。顺便告诉他，有什么要求可以提，万万不可伤害我儿。义父不可啊，女帝一定会拿这笔钱对付您的。对付我？哼，他也要有那个时间才可以啊。丞相大人，一切安好啊。蒋统领，20年前本相与你在边关一别，至今未曾私下一句呀。哎，托丞相的鸿福，这么多年来，蒋某才能步步高升，坐上了禁军统领的位置，也是时候该报答丞相了。老夫要你办的事情准备的如何了？一切就绪，只等丞相一声令下，这皇城便可换主子。什么？我明白了，义父给女帝送银子是为了拖延时间，降低女帝的戒心。黄姐，你这就刚刚回来，那赵无极就让人送钱过来，这不是不打自招吗？这其中会不会有诈？那是自然，那老狐狸包不齐躲在哪里准备暗算朕呢。那你还答应他把赵正淳放了回去啊？以赵无极的心胸，朕本以为他会借此发难，针对林峰，朕也好找机会趁机将林峰调来京城。只是没想到他这次突然这么怪，估计是在拖延时间，想要打消朕的戒心啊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这京城都是他们的人。黄姐，要不咱们还是走吧，林峰那里更安全一点。慌什么？朕已经密信林峰，让他进京分赃。领赏。这还差不多。不过黄姐，林大人进京面圣而已，你有必要画那么漂亮吗？什么漂亮啊？朕要的是威严。好吧，林大人来了，看到黄姐，估计人都要被吓傻了。行了，你先下去吧。朕倒要看看林峰见到朕后会是什么样的表情。林县令，前方就是陛下所在，小的先行告退。该说不说，这女帝身材是真好，就是不知道平白无故的召本官入京，所谓何事？难道是不想给银子，想以身相许？臣宜州怀县林峰参见。我靠！林峰见到朕还不跪拜？秦时月，你他妈疯了！放手！男女授受不亲，你信不信朕找人宰了你？本官这是在救你，你是不是疯了？竟然敢假冒女帝！我冒充女帝？废话，连龙袍都没穿，还当自己是皇帝呢？真当本官会信你？斗过本官就算了，可若让外人知道，你迟早人头落地呀！这家伙还挺关心朕的呢。
安心了，我可是得到女帝的许可了。女帝脑子抽了，让你冒充她？哎呀，要不是你那贪官歪理，惹得女帝火冒三丈，不愿见你，然后派我来治你，然后呢，我就顺便得了这么个建议。可惜呀，没骗到你。这女帝，不见就不见呗，本官还不稀罕。林大人，这里可是御花园啊，你这话若是传到女帝耳中，本官什么都没说。放心放心，我跟你都认识这么久了，就算有什么，我也会帮你挡住。那感情好啊。对了，那赵无极交了多少银子呀？女帝可是答应要分本官一半。银子，你就知道银子。本姑娘那么大一个活人站在这儿，还不够抵你那点银子吗？你懂什么呀？这叫亲兄弟明算账。这是赵无极给的100万两银子，但是河州突发灾情，国库空虚，陛下拿着银子前去赈灾了。什么？这女帝真要白嫖本官啊？你什么意思嘛？女帝这不也是没办法吗？钱就算了，还是单独跟你奖赏吧。好吧，那只能这样了。说吧，你要什么？本官要你。下流！秦时月，本官真忍不住要翻脸了。女帝给你奖励，你居然想要我？谁他妈要你这男人婆了？本官要你的是妹妹石倩。林大人，你把话说完嘛，不好意思啊。你本官远点。哎呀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下流！怎么又是本官呀？是你秦时月一下亲上了，坏了本官的清白。无耻！本官哪里无耻了？是你贴上来。你还说？本官认识你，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了。闭嘴！此事只有你我2人知道，若是让其他人发现，我定让陛下砍了你的狗头。哼，便宜你占了，锅本官背是吧？陛下。陛什么下呀？陛下不在，在居兰殿。那小的这就去找陛下。这么着急，你有何事？刚得到消息，大秦左贤王噶尔巴率领大使使臣前来觐见，丞相大人已派人邀请入朝。什么？怎么了？这觐见使臣不是很正常？若是其他王朝便算了，那可是大食蛮夷惊扰我大秦国土，早已与神威元帅交战多年，此次前来必定不安好心。哪有什么可担心的？这可是大秦的京城，那群使臣还能放肆不成？若真是如此，怕是走不出皇宫吧？此话的确如此，但奇怪的是，这奸相赵无极竟然没有启禀陛下，让那大使使臣前来入朝，怕是要谋逆呀。什么？赵无极勾结蛮夷要造反？那本官也得趁早跑路啊！这万一打起来，想走都走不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当陛下没有准备吗？陛下早就派了禁军控制住京城。完了！这连你都知道，赵无极岂能无知啊？他肯定有手段反制禁军。本官还是趁早跑路吧。哎，你的意思，女帝有危险？废话，都到这儿了，肯定得打起来嘛。那你就更不能跑了。若女帝遇难，我与石倩身为皇商，肯定难逃一死。既然如此，那只能这么办了。本官此次入京，还带了特种部队，让他们留下来保护你和石倩。若一旦女帝遇险，迅速回到宜州。至于本官，就先回宜州做准备。你就对陛下那么没信心吗？废话，那脑残女帝不出事才怪呢。哎，行了，你等一下啊。本官知道，你肯定想保护女帝，这个你先留着，到了危险的时候，你再把它打开。这里面是什么东西啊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本官就先跑路了。宣大使使臣觐见。
大使左贤王格尔巴见过大秦女帝，女帝果然是沉鱼落雁，闭月羞花呀！放肆！竟敢羞辱我大秦女帝！来人，把她拿下！给我拿下！是。蒋门生，你这禁军统领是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丞相大人有事要吩咐。麻烦蒋统领了。赵无极勾结禁军统领，你是想造反吗？丞相是在救诸位同仁以及陛下。赵无极，你染指禁军，放敌国之人入朝，来人，把赵无极给我拿下！今日若没有丞相之命，任何人等不得进出这金銮殿。何催？大内侍卫的人呢？陛下，大内侍卫都已经被我禁军全部处理了。陛下，这满朝禁军都已经让本相控制，朝堂之上恐怕连一只苍蝇也飞不出去。今日若不让左贤王满意，恐怕无人生还呐！赵无极，你敢叛国？何来叛国之说？臣是为保大秦根基呀！哎呀，赵丞相，这是拯救大秦呀！朕看到的是赵无极勾结你大食。陛下可知，这楼兰古国已被大食灭国吗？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楼兰乃百年大国，怎么突然被灭国？大使兵力如此强盛，是啊，看来这大使啊要对大秦动手了。不错，此次前来，本王是替大使对大秦下战书的。啊，就是不久后，我大使将直取青霞关，统治大秦。玉帝，你若识相的话，乖乖投降，还有一线生机。放肆！大秦岂会怕你不成？如今神威元帅还镇守青霞关，岂会容你入关？秦神威是个人物，足我大使20年，那是因为我大使跟楼兰、大秦两国同时作战。现如今楼兰灭国，我大使10万大军集合一处，秦神威拿什么阻挡？10万，这可如何阻挡？大秦这是要灭国了呀！10万大军倒不可怕，可怕的是大使一半军队都是弓骑兵，能打能跑，防不胜防啊！各位同僚莫慌，我大秦与大师交战多年，还是有办法化解的。丞相大人，此番劫难该如何化解？格尔巴大人此次虽然是来下战书的，但想必也不想两国就此交战吧？不错，我大食王最见不得生灵涂炭。只要大秦答应我等要求，两国即可无需交战，甚至还能结为盟国。不知大师是何要求？第一，为了加强两国友谊，自然是以和亲为主，所以我大食王希望求娶大秦女帝。放肆！放肆！尔等蛮夷，也想娶陛下？王大人，历代两国交好都是以和亲手段为主，如今大师兵马强壮，自是不能招惹。如若陛下可以驾驭大师地，最能显我朝心意啊！到时候不只可以停止兵戈，陛下若能但得子嗣，两国合于一国，岂不是千古佳话？赵无极，你是想把朕嫁出去之后自己登基称帝是吧？陛下，臣是为国着想啊！女帝，赵丞相的确为大秦分忧。当然，这和亲乃是第一条。第二条，大秦让出青霞关，并且把秦神威交予我大师。白日做梦，我大秦岂会背叛护国忠臣？哦，那既然如此，等我大师铁骑入关，这朝堂之上片甲不留。陛下，万万不可得罪大石啊，否则大秦岌岌可危啊！陛下，您身为女子，若能出嫁之歌，
也不失为一步好棋啊。一群酒囊饭袋，朕绝不求饶。大秦要战便战。没错，我大秦何惧一战？来人啊，把王大人拿下！是。赵无极，胆敢通敌，胆敢叛国，你不得好死！陛下，为国着想，您还是嫁了吧，否则等大石入关，那就是灾难呐！您将成为罪人呐！放肆！赵无极，今日过后，朕必取你人头。看样子，陛下是执意不嫁。朕乃皇帝，出嫁之时，岂容你一奸相可定？既然如此，就别怪本相得罪了。来人！好歹，赵无极，你竟敢隐瞒一上朝！这哪是蛮夷呀，这都是和亲的队伍啊！没错，这些是我大石的勇士，两人配合便可阻挡五绝高手。现如今来此10人，岂不等于天下五绝齐聚？他们将为我大石王迎娶大秦女帝。众卿何意？陛下，为了大秦根基，你还是嫁了吧。没错，如今赵丞相开口与大石和解，我等也无能为力啊。好，真是一群为国尽忠的好臣子。来人，为陛下沐浴更衣，而后出嫁大石。本官知道你肯定想要保护女帝，这个你先留着，到了危险时刻再把它打开。这家伙把加特林留给朕了。哼！想要朕嫁人，朕今日倒要瞧瞧，你们谁敢上来！哼！女帝性子如此之烈，一人竟敢反抗，不愧为我大石王看上的女人啊！不过今日我大石必定带你走，全部给我上，让女帝出嫁大石！这怎么回事啊？女帝武功如此昭雪！做些梦，快逃！这是加特林佛器，一息3600段。这该死的林峰竟把这佛器给了女帝！快走！还想逃？逼老娘嫁给蛮夷，全他妈去死！哼！陛下，老臣为大秦忠心20载，您不能杀我。是啊，陛下，丞相造反跟我们无关呀！你们两个老不死的东西，朕等会儿叫你们去掏大粪！陛下，你就束手就擒，出嫁大石吧。没错，这里有禁军上千人，就算你手持加特林，也不可敌。好，当真是一群反贼！朕今日就算死在这，尔等奸计也别想得逞！哼！若遇到大量敌人包围，拉开铁球上的环，然后扔出去，坚持3盏茶的时间，不论你在哪，官妃的特种大队必会来救你。朕相信你。我的个乖乖，这小玩意儿竟堪比火箭筒和迫击炮！朕今天就让你们看看林峰口中的火力为王！陛下饶命啊！陛下！
贼！反贼！陛下，陛下饶命啊！快逃！快逃啊！快逃！贼！全是反贼！快走！陛下不是人！快走！你他娘的才不是人呢！赵丞相，这女帝武功超绝，非凡人能敌。我需要先回大sở调兵。左亲王，我与你同族人，今日过后，我将必死无疑啊！你也要去大sở？本相有一计，克夺青霞关，助大使大军入境大秦。走！林大人，干嘛急着回宜州啊？再不走就晚了，今天京城肯定打起来，女帝肯定危险。啊，不会吧？这可是金銮殿，陛下有大内侍卫保护的。这什么声音啊？好像是从朝堂传来的。该死，秦时月有危险，怎么连手榴弹都用了？这怎么办？姐姐还在宫里呢。这皇宫开炸，这不得天下大乱？官妃听令，立刻率领特种部队前往皇宫带出秦时月，不论是谁，敢伤害秦时月，一律击毙。是。再派几个人护送我和石谦，我们在城外等你们会合回宜州。传令，走！快走！手榴弹怎么没有了？这该死！加特林怎么也没用了？陛下这是力竭了。看来加特林也不是无敌的。蒋统领，立功的机会到了。赵公子还想出手？统领，你与我父已犯下叛国之罪，必死无疑啊！事到如今，不如一不做二不休，干掉女帝，换了这大秦天子，方可保命。那干了！陛下，加特林已无用，如今谁也救不了你。赵正淳，朕当日在莽山就应该让林峰宰了你。哼，可惜了，陛下错过了这个机会。如今你女子，如何抵抗我这周围的禁军？还是乖乖出嫁大使吧。朕今日就算死，也绝不会答应。哎呦，陛下真是好胆量！可就算你变成了尸体，家父还是会把你送过去。谁敢杀丞相之子？关队长，石月小姐，林大人派我等前来掩护你回宜州，快走吧。他果然担心我。不过在此之前，给朕杀了这群叛军。朕，陛下，大内侍卫已尽数脱困，前来救驾。你这大内统领还有脸来？陛下，陛下，请尽快恢复朝堂秩序，给朕拿下这些叛军，朕看谁还敢动！太上大人，石月小姐真是当朝陛下。没错。关队长，此事万万不能对林县令提起。关队长，你若保密，朕保你和特种大队加官进爵；你若敢泄露，朕扒了你的皮。懂，臣绝不抖言。何崔，配合特种大队，给朕拿下他们。是。陛下，你就这么自信？凭你这点人马，就想杀了我等禁军？什么禁军？神威元帅不在，就敢与奸相造反，当个叛军，还留尔等作甚？陛下就不能留一线生机？朕今日就差点死在这金銮殿上，你还跟我谈生机？做梦！既然如此，那就别怪我等拼命了。想我蒋门生习武30年，一身武艺超凡入体，岂能？你们屁本事没有，
废话倒挺多。不错，就凭这一枪，朕回头给你封个指挥使当当啊！多谢陛下。关老弟，你可发达了啊！蒋门生已死，尔等还想反抗？何崔派大内侍卫接管京城，去信青霞关，让神威元帅戒备大石入侵。是。王怀安，臣在。随朕重整朝堂。遵旨。陛下，林大人还在城外等着呢。那朕便先去见他。等10月回来，本官非打他屁股开花！林大人，我姐姐是不会有事的。怎么不会有事啊？你看看京城的架势，那赵无极肯定勾结大石造反了。看不出这家伙还挺关心朕的呀。可姐姐是在皇宫里啊，那可是整个大秦最安全的地方。就是这样，本官才更担心了。那女帝脑残，自己死就死了，可别拉着10月一块儿死啊！那10月就算不能成为本官的老婆，好歹也是大姨子，也不能见死不救啊！你有本事再说一遍。终于救出来了，京城危险，快走，咱们回宜州。不回，赵无极已造反失败，我还要配合女帝抓捕赵无极呢。抓什么抓？那奸相肯定已经逃出京城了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！林大人，可有什么证据？哎，这要什么证据？你们去找找大石使臣，若是不在了，赵无极肯定跟着他们一起逃了。小姐，据当地消息，赵无极已随大石使臣逃出京城。大内侍卫干什么吃的？这都能让那奸相逃走？你看，本官没猜错吧？现在就是赶紧回宜州，不出10日，这大石啊必定入侵大秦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这神威大元帅镇守青霞关，且能让大石入关。不错，神威元帅坐镇3军40年，又是陛下的皇叔，定会死守青霞关。你们这么肯定，那本官就更担忧了，说不定这青霞关已经失守了。闪开，闪开！把门铃架起！何事？参见大人，青霞关失守，神威元帅重伤昏迷，大石10万大军入关。什么？什么？青霞关驻守兵力有3万大军，怎会突然失守？1个月前，大石就早有预谋，联合丞相派人假冒圣旨刺杀元帅，这才导致青霞关失守。这该死的赵无极绝对筹备多年了，否则元帅岂能轻易中计？那神威元帅现在如何了？已被将士劈死救下，但元帅重伤昏迷，不能回京，先被安置在宜州。林峰，快回宜州，一定要救下神威元帅。不救，这神威元帅关本官毛事。元帅乃大秦护国忠臣，岂能不救？没错，神威大元帅镇守边关多年，是我大秦的定海神针，真不能让他死，否则陛下怪罪下来，你我人头就得落地。我靠，这让女帝自己去救，本官又不是她保姆，什么事都得为她擦屁股。林大人，这神威元帅你必须得救。为什么呀？倩倩老婆，你必须给我一个理由。因为神威皇叔是皇家最大的长辈，我与姐姐乃至陛下想要嫁人，都需要经过他同意才行。哎，倩倩老婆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？老丈人重伤，速回宜州。皇叔，皇叔，你怎么样了？见过陛下。皇叔，你重伤未愈，安息养伤。剩下的事情交给朕来处理。陛下，来不及了，臣的身体已无力回天。皇叔，我不想让你死。世卿别哭，皇叔在死之前定会护你等安宁。陛下，大石10万大军入关，已攻破边州，向宜州而来，打算直入京城，
亡国大秦，你速速回京，调兵决战。朕在这1周，定是拼死也要为大秦争取1月时间。皇叔，大秦不会亡国的。皇叔，你一定要撑住。快走！大秦已到了生死存亡之际，别再犹犹豫豫。我这条老命是为你们争取时间。不，老登，你醒了？哟，老登，你醒了？你是何人？见到我等，竟还不跪拜？老登，都伤成这样了，还在摆官威呢？放肆！你见到？皇叔，这林县令暂时还不知道我的身份。是吗？那也不能如此放肆。区县令见到本元帅，还不请安？老登，别仗着你是两姐妹的皇叔就得寸进尺啊！本官不是上门女婿，不吃赘婿那一套。上门女婿？皇叔，皇姐把我许配给林大人了。什么？石月，就凭他油腔滑调的样子，有什么资格娶石倩？本官凭什么没资格？本官的彩礼都下了。你，石月，此事当真？皇叔，是真的。把彩礼退给这县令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区钱财之物，想娶石倩，做梦！本帅绝不会同意，列祖列宗也不会同意。老登，要不是看你伤得那么重，本官非让你知道花儿为什么这样红。本官告诉你，这彩礼退不了。本帅说退就能退，若不是大事入关，本帅带着3军将士找你好好聊聊。呀哈，你真当本官怕你？本官的特种大队可不是吃素的。石月，退彩礼。石月，不能退。退，不退。退，不退。退。皇叔，这彩礼的确退不了。皇叔，林大人对我很不错。还是倩倩老婆好。石倩，你告诉皇叔，真的愿意嫁给这个县令，不后悔？我不后悔。既然你意已决，皇叔也不再阻拦了。毕竟我已时日无多了。谢谢皇叔。老邓，再跟你商量个事儿呗。什么事儿？我出2份彩礼，把石月也娶了。你再说一遍。我林峰把石月也娶了。你他喵的，老邓，你碰瓷啊！大夫，皇叔伤情如何？石月小姐，已经按林大人的吩咐，给神威将军注射了青霉素，不出1日，神威元帅便会恢复醒来。啊？可皇叔不是说自己命不久矣吗？元帅的病情主要是被刺杀后伤口感染所导致，若是其他人，可能的确无力回天，但是青霉素绝无问题。那是当然，这药可是本官砸了1000万两研究出来的，现在光合成这一支就要100万两。放心，绝对不会死。那我就放心了。不过皇叔还处于昏迷当中，大师10万铁骑已向宜州而来，该如何抵抗？你说啥？怎么突然就天下大乱了？林大人，林大人，大事入关，直逼京城，朝廷已经下了圣旨，让我等再抵挡1个月。什么？
那女帝自己不派兵，让我一周来抵挡大石？对的，如今这身为大元帅重伤在身，大秦的军力已经是群龙无首，短时间之内恐怕是无法出兵，所以还请林大人再想办法。不，哎，我还要去通知三军，告辞了。不行，咱们赶紧收拾收拾，跑路吧。什么？你竟然想跑？那废话，那10万大石蛮子呢？女帝自己不派兵，让我们去送死，不跑等什么呢？你捞了那么多银子，这个时候不为国分忧，还是个人吗？秦时月，本官是什么人？是个大贪官。对喽，所以这救国之事是我一个贪官能解决的吗？我不跑路等啥呢？可林大人，天下之大，你跑哪儿去啊？为什么呀？若大石直取京城，大秦亡国，那与大石勾结的赵无极必定上位，到时候你觉得他会放过你啊？哎呦，把这茬给忘了，这奸相真是不得好死。所以林大人，你就不要想逃跑了，还是赶紧想想怎么对付大石士兵吧。哎呀，这一开战又要花银子，亏大了。听你的意思，你有办法拦住大石？废话，这打仗打的不是人是银子。这本官虽然银子多，但是和大石一比，还真不好说。是吗？如今皇叔还在昏迷当中，若陛下动用国库，你可有把握解决此事？这女帝连兵都不派，分明就是个吝啬鬼，还想让他掏银子。大秦虽穷，但这一仗必须要打，无论花多少钱都值，否则大秦便会亡国。若真是如此，那倒好办了。你真有办法？哎呀，当然啦！这女帝若真肯掏银子，本官呢有3个办法，3种结果，就看女帝怎么选喽。你说说看。这第一个办法就只需要500万两银子，本官定能把大石挡在宜州城门外。什么？500万两？你怎么不去抢啊你？这可是我大秦1年的军费。那让女帝自己派兵喽。派兵得等皇叔醒来才行。那你说第2档吧。这第2档啊，就是物超所值，只要1000万两，本官定能击退大石。你疯了吧你？那有什么办法嘛？这人工、后勤、弹药哪个不花钱？那宪兵大队的花费你又不是不知道。那你说说第3档。这最后一档，那就是 VVVVIP， 只需要3000万两，本官出动秘密武器，全歼大石。若真能全歼大石，去除大秦一块心病，这3000万两花的也挺值的。这女帝感觉是藏私房钱了，还真能掏出3000万来？哎，林大人，你这是什么眼神啊？难道你觉得陛下连3000万两都拿不出来？那就好说了。哎，若是这生意成了，本官给你们5成回扣。那就是300万两回扣。不错。当然了，女帝想白嫖本官是不可能的。若是不掏银子，本官绝不出战，宁愿逃到海外去。真是掉银子眼里了。那本官就是这样的人嘛。要不是本官的老婆，这生意还不给你们呢。林大人，那我跟姐姐先商量一下。去吧。皇姐，林大人既然保证能全歼大石，不如就给了他。事到如今，朕也只能选择相信他。不过银子大概不够，国库以及内库凑凑，再加上最近抄家赵无极的银子，最多也只能凑出2000万两。差1000万两嘛，那足够了。可他要3000万两。林大人开价，我们哪有不砍价的？还能砍价吗？他都说了，这里面有回扣，那这其中利润可大了去了。跟他混这么久，本公主早就摸透他了。待会儿看我的。女人还没嫁给他，现在倒跟他越来越有夫妻相了。皇姐，什么夫妻相？咱们快进去吧。考虑好了？林大人，我跟姐姐商量了一下，觉得吧，3000万两有点贵。什么
石谦老婆，你要跟我砍价？什么？石谦老婆，你要跟我砍价？林大人，我们姐妹俩当然可以答应这个价格了，但你想想，陛下可能吗？也对啊，这女帝估摸着肯定是不想掏银子，要不然这大秦也不会被她搞成这样。说说吧，你们想要哪个档位？出多少价？我们要第3档，出价1500万两，而且我们姐妹俩还要1成回扣。什么？你们疯了不成？林大人，这是你教我们的，不管对方出价多少，你就直接对半砍啊！哎，哎呀，气死我了！这下不可能，本官还是收拾东西跑路吧。林大人，就这个价吧。哎呀，倩倩，不是本官乱开价，而是枪炮一响，黄金万两。更何况本官出动了秘密武器全歼大使，这差不多就要1500万两了。再加上你的回扣，其他的支出，那是亏本生意。你会做吗？那你要多少？最低价2500万两，全款。夫君，真的不能再低了。倩倩老婆，真不是本官不给你优惠，而是实在便宜不下来了。要不然，凭你这声夫君，本官早答应你了。要不然先付2000万两，其余500万两延后支付。不行，那女帝上次连赈灾款都不赔，还想她掏500万两，本官才不信呢。姐，那怎么办？大使又要打过来了。让我想想。哎呀，我看呢，你们就跟着本官一起跑路吧。那女帝连最后500万两都掏不出来，这大秦不救也罢。500万两，谁说陛下拿不出？哼，我看你也就嘴硬，你掏出来看看。这样吧，你看我值500万两不？这样吧，你看我值500万两不？什么意思啊？你把那500万两补齐，我就嫁给你。此话当真？自然当真。成交。这500万两，本官掏了。那从此以后，你们两姐妹可就是本官的老婆了。嘿嘿。哎呀，十月老婆，本官觉得呢，这口说无凭，还是有点担忧啊。你还怕我耍赖不成？你若不信，我要陛下下旨。哎呀，本官才不信那女帝的信誉呢。那夫君，你觉得如何？这好办，本官这就去制作婚书，签字之后，这交易就算完成了。至于这婚礼的时间，咱们往后再议吧。行，就按你意思办。好，我这就去办。皇姐，你要嫁给林大人，怕是有些不妥吧？如今朝廷大乱，大时大军已入关，皇叔处于昏迷之中。若他林峰真的能拯救起大秦，朕嫁他又如何？先别说宗人府，这怕是神威皇叔都不会同意这门婚事的，更何况还是我跟你共同嫁给一个人。皇叔，感觉如何？陛下，臣没死吗？皇叔，大夫说了，你没事的，不久之后就能下床了。我的确感觉身体好多了，想不到宜州还有医术如此高明的大夫。皇叔，可是林大人救了你哦。什么？是那县令？不错，皇叔，是林峰救了你。既然如此，把石倩嫁给他，也算有了保障。呀，老大，看面色恢复的不错呀。若非你救下本帅的性命，今日非打你30大板。哎呀，脾气不要那么暴躁嘛。哎，你醒来的正好，我把这婚书拟好了，这证婚人就由你来当吧。你这县令，这就下石倩的婚书了。家里出城，良缘天定，今有林峰迎娶秦石倩、秦石月姐妹。你
老大，找什么呢？把刀呢？哎！老夫今日非砍了你！老夫今日非砍了你！哎，老大，你别乱来啊！我秦家嫡系小辈，唯独秦时月、秦时倩两女，还想一起把他们娶了，受死吧！干什么呀？哎，老大，你他喵的还骗人呢！你们皇室不是还有个女帝吗？你还说，老夫今日非把你大卸八块！皇姐，皇叔，这是突然好了？能砍人了，应该恢复了。皇姐，那你还要不要嫁给林大人？既然婚书都写了，那就嫁吧。那我们可不能让夫君被皇叔砍死呀！皇叔，听我解释。所以说，陛下，你为了500万两，嫁给这贪官了。不错，为了让大秦不亡国，朕只能选择相信他。哎，岂有此理！这贪官除了有把加特林、300只火铳，外加几十个迫击炮手榴弹，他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呀？可林大人就凭这些，就已经救过我们很多次了。而且我觉得有这些东西，打败大石足够了。石倩，你不懂军事，不知道，这林峰的热武器虽然厉害，可大石军队却不同，他们有天下唯一的弓骑兵，到时候啊，大石不计损失，大军推进，林峰只有1000兵力，如何抵挡啊？可林大人还有秘密武器呢。说起这个，老夫就来气。什么秘密武器能抵挡10万大军？还敢跟陛下要2500万两？皇叔，若非赵无极投敌，让大石铁骑入关，导致两国全面开战，朕岂能如此被动？可臣觉得这贪官守不住1周。老大，又在说本官什么坏话？你这贪官若守不住1周，我必启奏陛下斩了你！哎呀，守什么守？本官准备在宜州平原上全歼大石。什么？你还要跟大石打野战？嘿嘿嘿，本官带你们去看看秘密武器。这几个钢铁疙瘩，就是你所谓的秘密武器？不错，这次本官定让那大石蛮子知道什么叫做平原霸主、钢铁洪流，简直是大言不惭！你根本就是又想贪污朝廷的军费。贪污？指的是女帝那2500万两出动坦克，这还算便宜他了呢。要不是这大石蛮子要攻打宜州，本官才懒得拿出这秘密武器。你知不知道什么叫大炮一响，黄金万两？这东西挺结实的，能保护我们上战场。姐，你疯了？你怎么能上战场呢？大秦到了生死存亡之际，若守不住宜州，被攻入京城，我也不想活了。哎呀，石月，你怎能如此任性啊！老夫就算拼上这条性命，也必会护你周全。真不愧是本官的夫人，当真是金锅不让须眉啊！能上战场吗？当然了，其他的还真不好保护夫人，但是这坦克绝对没有问题。这铁疙瘩好像挺神奇的，感觉运粮不错。老大，你要拿着坦克去运粮，你脑子进水了吧？哎呀，气杀老夫爷！你若不能退敌大石，老夫一定斩了你！那你就别想了，本官连银子都砸进去了，小小大石，那还不手到擒来？这真能打败大石铁骑？当然了，要不是这炮弹太贵，本官暂时舍不得打，非得打一炮让你们看看什么叫做火力。大人，探子来报，大石骑兵已经安扎在了我宜州平原，不日将就会攻过来。那就咱们出击，咱们给灭了。是。你疯了，还主动出击去攻打对方营地？老大，本官连坦克都出动了，外加扛着火箭筒的火枪兵，
那还怕一群大食蛮族吗？哎呀，那些东西再厉害又如何？你就区500人而已，如何面对10万大军呢？万一被大师找到机会全歼，这不止这宜州陨落，甚至连京城都保不住，到时候这大秦就完了。所以更要主动出击。如今大秦人心惶惶，本官更要打一场漂亮仗。相信林峰，我也相信。听见了吗？全军听令，准备出击！哎呀的！左贤王，此次攻打宜州，小心为上。赵丞相放心，你献计攻打青霞关，给了大石消灭大秦的机会。本王这次亲自出征，就是为了不错过此次良机。至于小小宜州，如今我10万大军已经驻扎，对方如何抵挡？实不相瞒，那个县令林峰着实邪门，本王还是一直担心呢。赵丞相啊，大秦有一句俗话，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草绳。你此刻的心情就是如此吧？哎呀，管他什么加特林佛气，此次本王携大军入关，必须拿下宜州。报！启禀将军，宜州异动，有500兵马向我营前来。你确定他们只有500人，就敢闯我大石军营？据前线汇报，的确只有500兵马，不过另配10座巨物，像是攻城之器。他们这帮首领是智障吗？这平原上用攻城巨器对付我10万大军，还把本王放在眼里吗？传令，众将士随我出击！大人，敌军兵马已经出营，目测不下1万人。太好了，让大家检查一遍阵地，准备应战。是。两军交战，你还不排兵布阵？我这不是已经布置好阵地了吗？就凭这些麻弹有什么用啊？对方可是10万大军。我这是火枪兵的防守阵地，主要是为了防止逃兵的。皇叔说的没错，我知道火枪兵很厉害，可是只有500人，而对方有10万大军，这里面有100倍的差距，如此布置，怕是有点不妥。安了，这不还有坦克吗？足够了。你这县令简直不可理喻，若大清亡国，你必是罪魁祸首。老邓，要不是那女帝真送来银子，本官才懒得掺和呢。这趟回去了，非得让他免税3年。你要真的拿下此战，别说免税3年，10年都行。哎，这可是你说的。给本官瞧好了。陛下，就凭这些破铜烂铁，你当真信他能歼灭大石？皇叔，朕信他，因为他是朕挑选的夫君。事已至此，只能信他了。哦，他们来了。林峰，坏我大事，杀我儿子，今日老夫必将取你性命。赵无极，你说你这大秦丞相当得好好的，为何非要叛国呢？还投靠了那什么大石蛮夷？哎呀，祖宗脸呐，都被你丢光了！你这小儿，敢辱我大石！来！哎，左贤王，稍安勿躁。这林峰诡计多端，带这么点人就敢闯我军大营，若非有诈，待我勘探一下，再做打算。林峰，我赵无极何来愧对祖宗一说？莫非那女帝不愿嫁大石王，惹怒大石？两国何苦兵戎相见？那赵无极贼心不死，恨不能早杀了他。就是，还想让我陪嫁。夫君，这次一定要把他杀了。陛下，若是到了无法挽回之际，臣舍下性命，也要在乱军中斩下这奸相狗头。赵无极，你也太他喵的无耻了吧！虽然说咱们女帝确实不怎么样，但好歹也是咱们大秦的门面呢。你让女帝去嫁给这蛮王，就好比你让你娘嫁给了乞丐。放肆！你这小县令，敢说我大师是乞丐？
啊，对不起，说乞丐确实高抬你们了，你们啊，就是一群野人。今日我戈尔巴要取你人头，击败三军。就凭你们这些歪瓜裂枣，还想取本官项上人头？做梦吧你！好，我大使10万大军，竟说是歪瓜裂枣，你彻底惹怒本王。今日取下一州，我大使屠城10日。云峰啊，你若还为大秦的百姓着想，就赶紧束手就擒，让左贤王斩下你的人头，否则等大石的大军攻进宜州，屠城之事由你而起，必将遗臭万年呐！赵无极，你这是给大师当狗当习惯了吧？这话你都说得出口？本相有何不能说的？这是阻止大师大军屠城的唯一机会啊！靠他喵的！等本官抓到你，非得拿10个丑妇榨干你！大军交战，你这贪官竟还有心思在这搞笑！皇叔，你不会是怕了吧？我身为神威元帅，坐镇三军，岂会怕？石倩，朕也做好准备，战死在这一州。皇姐，没这么严重吧？我相信夫君一定可以把他们打回去的。林峰，本相身后有10万大军，你区几百个人就想来抓本相，做梦吧！本官坦克都开来了，还能让你给逃了？就这几个铁疙瘩，能挡我10万大军？啊！你对这钢铁洪流有点太不尊重了啊！嘴比头还硬，真是找死！今日斩林峰头颅者，赏黄金10000两。众弟兄，冲！完了，这就开打了！皇姐，这打仗怎么跟我想象的不太一样啊？全军开火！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老大，让你看看什么叫现代化战争。这些铁军竟有如此威力啊！全军散开！有弓箭，远程射那个铁疙瘩！夫君，这坦克也太厉害了吧！那当然了，要不然怎么能是我的秘密武器呢？这坦克不会被那些弓箭射穿吗？十月老婆，你开什么玩笑呢？连加特林都打不穿坦克的装甲，更何况弓箭？那这样岂不是可以全歼对面？这坦克这竟有如此威力，若是老夫也有一辆，岂不是能横扫7国？什么横扫7国？目光所至，皆为下土。好一个目光所至，皆为下土！这能不能让老夫也试试啊？可以是可以，不过我跟10月石倩老婆的婚事……你何等何能？凭什么能娶他们姐妹？老大，我还想着歼灭大师以后能借你辆坦克让你平息内乱呢。现在看来，这想法呀，我确实有欠缺。这个老夫觉得呢，石倩10月看人挺准的，老夫同意你们的婚事，并且给你们做证婚人。成交！来，你来指挥。开炮！爽！老夫今日要杀他个七进七出，重振神威之名。全军听令，绕开这个进攻的铁疙瘩，直取宜州。直取宜州！哟！左贤王，快撤吧，不然全军覆没呀！撤不了了，就算是撤回平原，被这铁疙瘩追上还是死。既然如此，只能置之于死地而后生。全军听令，绕开这个进攻的铁疙瘩，直取宜州。这能让你们绕过去啊？所有人，开火！这就是所谓
谓的热武器吧，就有如此威力？那当然啦，要不是这大石啊，这兵力太多，平原太广，本官凭这些就能灭掉大石。这些东西能不能卖呀？老夫想要用来配备三军。当然可以了，只要价格合适，要多少有多少啊！哎呀，那这王叔买不起，把陛下的房子卖了都买不起。等回京后，老夫再和陛下从长计议。魔鬼，全都是魔鬼啊！撤退，全军撤退！撤退！这老夫不是在做梦吧？大石10万大军就这么被全歼了？王姐，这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大石败了，大秦得救了。还没结束呢，得把赵无极给抓回来。不错，这次绝不能再放过他们。官飞，锁定赵无极的位置。大人收到。赵无极的位置已经逼近大石营地。太好了，咱们直接去掀翻他们大本营。左贤王，我军溃败，如今可如何是好啊？还等什么办？拿了粮草，赶回大石。可你说好了要助我登上大秦皇位的呀！哎呀，要不是你这条狗，我的10万大军怎能毁在一周？格尔巴，你竟敢羞辱本相！向我赵无极设计攻下青霞关，使你等大军可以入境大秦，如今却在益州折戟沉沙，你却反而怪罪于我。若非你提议进攻益州，本王岂会损失惨重？当然怪你了。蛮夷就是蛮夷呀，你欺软怕硬。要不是本将军赶来逃亡，懒得理你，自生自灭去。官飞，你这一枪崩了格尔巴，凭这军功，那不得官升3级啊？都是林大人的功劳。嘿，算你小子识相。回头别忘了，把银子给我送来。多谢林大人提拔。都到了这个时候，还不忘收银子？那当然了，要不是本官给官飞这机会，他能获得这军功？夫君的眼里只有银子。那是，这赵无极还在这儿，本官搞一个拍卖会，把这军功给拍出去，完美。若是如此，老夫军中还有几名将士缺点军功深爵，不如我来帮你联系。可以啊，老邓，开窍了你。皇叔，他贩卖军功，你也要一起啊？陛下，臣只是说笑。皇姐，杀不得夫君哦。夫君此次大破蛮夷士兵，可是救国功臣，你不赏他都不行。真想宰了他。赵无极，本官宣布，你被捕了。你被捕了。林峰，本相栽在你的手里不远，要杀要剐，随你处置。杀你做甚？活抓你，价值更高。你要对本相做什么？丞相大人，你看看你，谋杀罪、叛国罪、内乱罪、造反罪，哪一项不是十恶不赦的大罪？你身上啊，是有大大的军功。本官准备把你当做一门生意，卖个好价钱。你竟敢羞辱本相！羞辱你又怎么样？刚才格尔巴踹你的时候，屁都不敢放一个。这时候了，敢跟本官顶嘴，本官最讨厌的就是你这种窝里横的东西。官飞，走，把他带走。他这军功，我非得卖个好价钱。像我赵无极，竟落得如此下场。皇姐，夫君不会真的打算把赵无极给卖了吧？不行，军功岂能被贩卖？这种风气绝不能蔓延。皇叔，你速速回京，镇压朝堂，另让6部尚书对宜州大胜论功行赏。是。其他人还可以赏，可夫君怎么办？这一次，朕必须给他升官。陛下，你
这是打算招林峰入朝堂了？不行，这家伙算有点才，经济、内政、军事无一不弱，可就是太贪了。这一周被他腐蚀的上下蛇鼠一窝，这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啊，黄姐，那可怎么生呢？朕心中早已有了主意。林大人，此番全歼大石士兵，实属扬我大秦神威啊！说的没错，林大人本就是治国之臣，如今又成了救国之臣，必定入了陛下的眼。如若进入朝堂，定成为咱大清官僚的传奇。哎呀，本官才不想进朝堂呢，在这宜州不好吗？大人，您的功绩不可能升不了官啊！所以，本官把抓捕赵无极的功劳给拍出去，嘿嘿，定能卖个大价钱。各位大人，若有人脉，帮本官联系联系。林大人，这不妥吧？这有什么不妥的？本官才不愿在朝中天天看女帝那个脑残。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没什么。你有本事再说一遍，女帝是什么？溜了溜了，这女帝脑残粉，咱可受不起。站住！我已经接到消息，京城已收到宜州大胜的消息，圣旨已经在路上。什么？这本官还没把赵无极拍出去呢。卖你个头！老实在这给我等着！你脑子里一天除了想着贪些银子，还有其他念头吗？不是还有你们姐妹俩吗？圣旨到！怀县县令林峰何在？出来接旨。我家林大人不在。我家林大人不在。去把他喊来。圣旨岂能不接？公公，这个圣旨您退回去吧。林峰，你是在找死？慌什么慌？这位就是林峰县令，宣读圣旨。是。哎，你和这公公认识啊？要不让他回去？你给我老实接旨。夫君，这圣旨你不接也得接。今怀县县令林峰、王怀安、关飞等人抓捕奸相，歼灭大石，救国有功，朕深感欣慰。又知宜州一府百姓安居乐业，生活富足，实属治世能臣。此论功行赏，以彰其功。一、赐封怀县县令林峰，加官进爵，爵升3级，赐名安国侯，官升5品，晋升海州太守，1月内上任海州府任职。我靠，这他喵的是明升暗降，异地调任的，这女帝真不是个东西。哎呀，你接圣旨还敢大不敬！2、赐封宜州太守王怀安，官复2品，重回朝堂，掌吏部尚书之位。3、赐封怀县捕快关飞，均升4级，调任海州，赐海州指挥使之位。4、宜州全体官员各升1级。钦此。林大人，圣旨宣召完毕，我先走了。公公，这圣旨能不能退呀？这女帝竟然把我调离宜州，这跟抄家有什么区别啊？林大人，你还是少说2句吧。公公，这圣旨能退了。林大人说笑了，是还有一件事啊。这是陛下密诏，为防奸相赵无极再次逃脱，命你3日内在怀县刑场斩首。什么？这女帝是不是知道我要把赵无极给拍出去了？这事情办完了，林大人，我走也。恭喜林大人，您这升官的速度可是大秦朝堂上的传奇了。何止啊，爵升3级，官升5品，再疯狂也没这么升的呀。
本官才不稀罕呢。女帝让本官去海州那个穷地方，连银子都榨不出来。这可是对你的赏赐。我才不要，拿他2000万两给本官挖这么大一个坑。你还是好好准备上任海州太守吧。嘿嘿，夫君，你还是好好想想怎么快点斩了赵无极。夫人们别走啊！林大人，那我尽快回去收拾东西，尽快去京城上任。这次分开，不知何日还能再次见到林大人。不如我等今晚饮酒一场，好吧？就当是散伙饭。耶！赵无极，你身为大秦丞相，却勾结大使，蓄意叛国，你可知罪啊？可笑，只不过成王败寇罢了。哪来的成王败寇？不过是残害同胞、出卖大秦、自私自利的卖国贼罢了。就是结党营私、割让疆土、谋权篡位，杀你都算便宜的了。狗东西，一周差点被他祸害了。就是这才做了几年好日子，就是没安好心。要不是林大人，怎么可就都完了呀？对啊，就是说打死他，对，去打死他，打死他，狗东西，肃静！赵无极，死到临头了，你还不知悔改？要不是你个小小的县令坏我大事，现在的大秦早就姓赵了。你当本官愿意管你？要不是你一而再再而三的要去杀石月和石倩，本官不趟着浑水。不过掏心掏肺的说，你乃丞相，高高在上，干嘛非要跟2个皇商过不去？皇商？你以为这2姐妹是皇商？为了保护他俩，屡次与本相作对。要不然呢？不是本官说你造反就造反，非要杀皇商做什么？你要跟女帝作对，本官可懒得管你。皇商？你真以为她2姐妹是皇商？皇姐，这赵无极看起来疯了呀，不会暴露我们的身份吧？暂时还不能让林峰知道我们的身份，立刻清醒。林大人，时辰到了，行吧，那问斩吧。赵无极，别笑了，准备问斩了。还有什么话说吗？本相想不通的是，我登基大业竟被你一个小小的县令给毁了。更想不通的是，你真以为她们2姐妹是皇商？不就是皇商吗？当然了，本官已跟石月、石倩2姐妹结缔婚书，她们的另一层身份就是本官的夫人。你当秦时月和秦时倩会嫁给你？我告诉你，她们2姐妹真正的身份是……好，终于见下，终于死了！要我看，就在他的刑场建个石像，对，把他的骨灰埋在地下，让他遗臭万年。好主意啊！我要推他大踢100遍。没错，就是打死他，狗东西！斩个丞相真是累死本官了。夫君，你是准备好前往海州府啦？不去得去啊！这女帝真是给本官挖了个大坑。你不是很厉害吗？若能治理好海州，陛下绝不会吝啬赏赐。切，那女帝国库的银子还没本官多呢，谁稀罕她的赏赐啊？你，林大人，您这是要走了吗？林大人走了吗？是啊，我升官了，要去海州当太守。林大人，别走啊！你不能走啊！林大人，你要是走了，我们可怎么办呢？林大人，你是要舍弃我们吗？林大人，走啊！你们这群刁民，哭个屁啊！本官是让女帝升官了啊！大人，我们舍不得你啊，大人！林大人，你还没吃我种的葡萄呢！行了，别哭了。
一个个跟哭丧似的。本官没死，是升官了啊！好了好了，舍不得你啊！林大人，你别走啊，林大人！你家比朕还如此得民心吗？皇姐，我好想哭，能不能让夫君留在益州啊？不行，非朕故意如此，而是他有大才，大秦其余地方的百姓需要他。史倩，你别忘了，赵无极虽死，但提拔他的人是谁？这一日，宜州百姓百里相送林峰，林峰县令上任海州太守。月月见过太后。赵无极终究还是失败了。启禀太后，义父篡位失败，已在宜州淮县被刑场问斩。废物，连个小丫头都解决不了。明日起，哀家垂帘听政。